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议员。今天我们来看24、29、23、77还有2605的成绩单了。那前阵子我是有关注这两场 KVK 的，甚至我还有帮24、29代打，所以我们来看一下这一次表现怎么样。那首先我们看一下24、29还有23、77的地图，这个地图比较多大哥，治疗最多的玩家前3名都是来自火真灵，也就是24、29的。其中第1名就是 BT 赛博了，然后下面还有包括 Mr. Hope 还有 WOW 来源。第3名那个韩国玩家呢，其实也是很能打的玩家来的。然后下面还有其他玩家，还有包括之前来自960的 DACE 也是过来这边打架了，还有 Clubman， 当然还有包括我上次帮他代打的 Peppa 也是有在榜上。然后下面那个 Genie 我不确定是不是来自960的，名字是一样的。在下面有一个玩家叫 IMCat， 这个听说是巴黎队长用这个账号来打架的。那这个地图上除了 Peppa 有问我要不要代打之外，其实还有一位玩家来自24、29的叫 Shelby， 他也是问我要不要去帮他代打。不过他来晚了一步啊 ，Peppa 好像是在他们进入地图刚开始不久的时候就问我要不要帮他代打了，所以他这个来不及。下面剩余的玩家就快速带过，不过可以发现到大多数都是来自火真灵或者是风真灵的，还有比较少许的玩家是来自土真灵，比较少看到水真灵的玩家。不过也是很正常啊，毕竟都是风跟火真灵在打架而已。联盟治疗最多的就是24、29，第2名2377，第3名3159。但其实风真灵他们是有2个王国组成的，如果加上另外一个第4名的话，其实他们治疗还蛮多的，是比起火真灵的24、29还要多出一点点。至于土真灵跟水真灵，土真灵会稍微多一点点。接着就是击杀排行榜了。在这张地图上击杀最多的就是 BT 赛博，总共是击杀了 4.8 亿的部队。第1、第2名依然还是来自24、29，第3名就是俄罗斯儿子，第4名就是击杀很高的韩国大哥。然后下面连续好几位都是来自风真灵的玩家，其中还包括俄罗斯爸爸。第8名才是 Peppa 这边的击杀呢，差不多有一半是我帮他打的反而击杀数比较高的 Clubman 他就没有在这么前面的排名，他的排名比较后面一点。巴黎队长的击杀数比他高一点点，他的击杀数对比起第1名相差了差不多1倍左右。击杀方面其实2377还有24、29都是蛮接近的，都差不多137亿左右。但是2377有另外一个王国跟他们组成一个阵营啊，也就是说其实2377的击杀数会稍微高一点点。接下来就是火真灵，也就是24、29，第3名就是土真灵，击杀最少的就是水真灵，也就是24、29的盟友。最后就是阵亡，俄罗斯父子是名列前茅的，因为他们总是到处随机迁城，然后去围殴人家的城市，所以他们阵亡数比较高是比较正常的。再来 BT 赛博还有 Peppa 是因为一阳子的关系，所以他们阵亡的部队也不少。下面比较多的玩家大概都是阵亡1亿战力左右。不过这一次巴黎队长使用的账号其实战力并不是很高啊，所以他这边阵亡数量并没有很多。那么阵亡最多的王国就是风真灵，也就是2377。那可以看到虽然水真灵击杀没有这么多，但是他们阵亡还蛮多的，阵亡最少的反而是土真灵。那接下来我们要进入大家都比较喜欢的环节，就是看这些大哥的战损比到底怎么样。那这边后面我有写一个 KDR， 如果你们看到 KDR 越高的玩家，也就表示说他的战损比越糟糕。如果是超过100%的话，也就表示说这个玩家他的战损比是超过1比1的。那可以说这边战损比最好看的就是 Peppa 只有他一个人是在60%多左右。那因为他这个账号有一半是我帮他打的，所以我不确定是我的关系还是因为他自己本人操作的关系。那假设是我自己在玩的话，我知道我打架方式是比较苟且偷生的。如果你没有看我之前分享的记录就知道了，我很少会让自己的战损比大概1比1左右。也就是说，虽然我帮他打的击杀并不是最高的，但是至少不会亏这么多这里战损比最糟糕的就是 DACE 为什么会变成这样子他是从960过去的。那960的玩家都是敢打架，这个确实无可否认啊，但是这个战损出来1比1呢确实不太好看。不过 DS 他其实在960那边的时候击杀都是排名前10的，可是来到这边击杀数就稍微少一点。再来就是俄罗斯父子的爸爸，他的击杀数也是差不多接近1比1，反而儿子 Mr. Hope 的战损比还比较好看一点。
不过平均下来，他们这一场 KVK 大多数比较能打的大哥战损比都是大概70%到80%左右。那么在看完了这一场 KVK 之后，我们接着看2268这张地图呢，也算是整个伺服器里面最多主播的地图。那么从画面上你们就可以看到，不管是阵亡、击杀还有治疗，全部都有 Peacemaker。不过这里的记录也不算是 Peacemaker 最高的记录，他最高的记录是在960那一场 KVK 的时候。再来下面 Fluffy Pony 啊、AD 啊、War Daddy Chat 啊，这些都是很能打的玩家之一。像 Fluffy Pony 还有 War Daddy Chat 呢，都是在之前960那一场 KVK 里面很难得可以排入排行榜的玩家，也足以证明他们的实力。再来 AD 呢，就是之前960 KVK 的 MVP 所以他会在排行榜上面也是很正常的。然后这边大多数的玩家其实我都不太认识，但是这里的主播基本上大家都知道。这里我有认识的玩家就是 GG， 然后还有 Bus Driver， 下面还有一位大家比较熟悉的主播 Chisco，Proto Gaming 是联赛的主播，最后另外一位主播就是 Oni Farmer， 我跟他关系会比较好一点。整个王国的排行榜可以看到，其实是水阵营治疗是最多的。之前我不是有做过一个影片关于这个地图的解说吗？我看到评论区有不少的玩家都说水阵营很强，我是没有想到可以强到这么离谱，连2268的治疗数都可以超越，这个实属让我意想不到。所以严格来讲，这张地图也算是水阵营跟火阵营的对战，其他阵营都充当一个辅助的效果。接着击杀排行榜，那第一名呢就是 Peacemaker 了。毕竟他现在已经成为整个伺服器里面击杀数最高的玩家了，所以他这边击杀数拿的比较高也算是正常的。然后下面那几位也是大家比较熟悉，刚刚在治疗排行榜上面也是有的玩家。不过你们可以看到这里的击杀数相差有多大了，第5名的击杀数也等于第1名的1/3而已。假设看王国数据，击杀数第1名的就是火阵营，水阵营反而少一点点。不过也算是很正常啊，通常劣势方或者是输的那一方，他的击杀数会稍微高一点。另外一方面也是2268他们大哥会比较多，所以击杀数比较高也算是比较正常的。最后阵亡排行榜反而不是 Peacemaker 第1名了， Fluffy Pony 变成第1名。不过不难发现到前4名依然还是同一位玩家。那王国数据的话，其实水阵营的阵亡数是比火阵营还要更多的。这个实属让我意想不到，我原本还以为火阵营2268应该阵亡更多才对。一样的，我们来看一下这张地图的战损比如何。这边我有记录前4名的玩家，这个地图上的主播，还有一些我比较认识的玩家。没有想到这边战损比最好的就是 Proto， 再来就是 Chisco。虽然说这里战损比最不好的就是 Peacemaker， 但他这边的战损比也不至于像刚刚2429那样子1:1的战损，他这边反而还有赚一点，赚了40%的战损比吧。不过基本上他们这里的战损比大概50%到60%左右，其实比我想象中还要好很多。正常来讲啊，他们这种败退的王国战损比应该会比较难看一点。不过各位也知道，他们这张地图是炸鱼地图啊，所以他们战损比比较好看也算是正常了。那么在看了这2张地图的战损比之后，我们接着来看一下 Peacemaker、韩国击杀大哥还有 AD 的战损比。蓝色是之前，红色是现在。那可以看到他们这一次的表现，其实击杀比没有比之前还要更多。尤其是 AD 它是整个悬崖式的掉落。不过当时 AD 可以拿到这么高击杀数也算是正常，因为那时候我们在跟93打，93人数比较多，所以他拿到的击杀也比较多。再来 Peacemaker 他之前是跟960打，所以战损比没有这么好，而且那时候的击杀数也比较高一点。但是反而这一次阵亡就比较多了。再来就是那位韩国大哥，击杀数也是比起之前少了一点，但是这一次的战损比就没有这么好了。毕竟这一次是在2429劣势方啊，所以他的战损比没有这么好看，也算是正常的。那么以上就是本期内容了。最后还是再恭喜 Peacemaker 他成为整个伺服器击杀第1的大哥，不过也是暂时领先 Osno 一点点而已啊。Osno 即将要开始 KVK 了，有可能 Osno 会超越他的击杀数，拿回自己第1名的宝座。至于各位在看了这一次的影片之后有什么感想，可以在评论区给我知道。以上就是本期内容，我们下个影片再见。